那么，针对高雄救灾的重建经费，行政院今天决定拨款16亿，高雄市则拨款3亿。同天，高雄市长陈菊批准了4位官员的辞呈，也要求李长荣化工的大社厂出于安全的考量，应该要立即停工。副市长跟3位局长，他们都是过去到现在，是从非常优秀的文官。到最后是加入政务官的行列，不过今天高雄面临最大的困难，我在这个过程之中，那他们愿意承担最大的责任，所以我们准予他辞职，但是他现在必须在这几天救灾的任务。我们现在救灾的任务完成，立即生效。媒体包围下，陈菊宣布，高雄副市长吴鸿谋、公务局长杨明洲、水利局李贤义、捷运局长陈存勇等人都要在完成救灾任务后辞呈才会生效。对于幽灵相坎，吴鸿谋则希望厂商、监工和施工人员能主动的协助厘清。所以那时候画的时候是没有穿越的吗？没有，为什么后来又会有这个幽灵的？那这个因为在施工的阶段哈，这个恐怕他们。相关当时在地线的厂商、施工人员、监工，应该要主动出来协助厘清。同天，雄检也再由检察官率领多名石化工程师前往大社和前镇的融化及华运，清查气爆发生前后丙烯输送、接收等作业情形。高雄市经发局表示，出于考量安全，融化应该立即停工。我们今天会发文请李长荣大社厂。做停工的工作，开始进行整个设备的安全检修，等安全无虞后才能够复工。目前检方已经查扣融化和华运在气爆发生前后输送丙烯的各项文书记录以及液压监控的电脑记录，接着还会传唤融化和华运员工，早日还给民众气爆真相。新唐人的电视李君荣、谢淑芬、叶子芬，台湾高雄报道。